四海八荒，身在何方？岁月该如何安放？听风声在沙沙作响，敲打着谁的惆怅。思念在一瞬间生长，才忘了夜多漫长。掌心的泪磨到滚烫，只愿为你三生痴狂。落花满天，又闻清香，与你天地间徜徉。如果爱太荒凉，我陪你梦一场，赎回你所有泪光。这一路有多远，这30有多长，执手到地老天荒。风起起，雾茫茫，雨滚滚，雪漫漫，一步步都陪你同往。牵着手别惊慌，管明天会怎样，哪怕注定流浪，哪怕海角天涯。听风声在沙沙作响，敲打着谁的惆怅。思念在一瞬间生长，才忘了夜多漫长。掌心的泪磨到滚烫，只愿为你三生痴狂。落花满天，又闻清香，与你天地间徜徉。玄武湖景区联合聆听 FM885公益时间。老公，你快看，我们发财啦！中奖888万！你买了什么啊？竟然手气这么好啊！我也不知道呀。哎呀，不管了。哎，怎么把钱兑出来呀？简单，他中奖短信不是说了吗？把要交的个人所得税打到他们账户，他们就把奖金打还给咱们。你别笑，这你都信？这是利用中奖方式利诱的电信诈骗，千万不要被骗喽！不听不信不转账，遇骗拨打110。玄武湖景区联合聆听 FM885，伴你同行。湖神庙遗址，湖神庙是洪武初年朱元璋诏令在玄武湖设庙太历坛祭祀太历的产物。太历是古代帝王的7祀之一，主要祭祀古代帝王无后者。那么太历坛是怎么来的呢？洪武元年春正月初4，朱元璋祭天地于南郊，即皇帝位。洪武3年12月，始命祭祀无祀鬼神。无祀鬼神是指没有人祭祀的孤魂野鬼，古人认为死后没有子嗣或非正常死亡，如战死、暴亡等，
如果无人祭祀，会化为厉鬼，危害人间。一将功成万骨枯，明太祖在元末乱世中实现了从乞丐到帝王的惊天逆袭，多少将士成为孤魂，多少百姓成为野鬼。对此，朱元璋怀着怜悯之心，为了让他们不至于无人祭祀而化为厉鬼，危害人间，诏令礼部商议祭祀之事。礼部经调研后提出，宜在全国设祭坛，祭祀无祀鬼神，并确定不同的等级。京师称太历，王国称国历，抚州称郡历，县称邑历，民间称乡历。朱元璋接受了礼部的奏议，于是命京都祭太历，设坛玄武湖中，每年清明及10月初1遣官致祭。祭日前7天，张贴檄文于京都城隍庙晓谕城隍。祭日当天，请城隍神位于坛上，设太历牌位于坛下东西两侧。祭品有3头羊、3头猪、3担米饭。天下抚州县皆设坛于城北，1年2祭如京师礼社，则祭乡历。每年清明7月15、10月初1祭祀。朱元璋诏令在全国祭祀无祀鬼神的举措，与明初设养济院收养鳏寡无靠之民，设惠民药局救济无钱看病的平民一样，被称为仁政。洪武14年正月，诏天下编赋议皇册，太祖钦定藏天下皇册于后湖，遂迁太历坛至神策门外，历坛被废弃，而神祠得以保留。可以说，太历坛开湖神庙之滥觞，而湖神庙又成为明朝国家档案馆后湖皇册库中轴线的起点。弘治3年（1490年），明孝宗下旨春秋2次在此祭祀后湖皇册库土地神。关于湖神庙的来源，民间传说神祠是洪武年间为纪念一毛姓老人而建，又称为毛老人庙，这在明清笔记体小说中广为流传。到了清朝，在此以打鱼为生湖民因毛猫同音，担心猫吃鱼会影响他们的生计，因此改称湖神庙。今天的湖神庙为同治9年（1870年）两江总督曾国藩重建。曾国藩去世后，经清廷批准，光绪3年（1877年）开始在湖神庙官祭曾国藩，月给香火银2两7钱。